小男孩只是往湖里扔了一块石头，竟意外砸中正运功疗伤的水鸟精夫妇，导致水鸟精丈夫当场吐血身亡。水鸟精顿时怀恨在心，发誓定要他以命相赔。于是他就偷偷来到小男孩身后，轻轻施法，将小男孩推入水中。水鸟精以为终于大仇得报，谁知男孩的护身符显现，瞬间将妈祖召唤出来。妈祖右手一挥，便将男孩从水中救了出来。水鸟精见事情败露，便要逃走，却被妈祖阻拦，将其拍在地上。竟敢在妈祖他面前害人，难道就不怕下地狱吗？此时水鸟精称自己虽在人间，但是已经早已下地狱了，现如今落入妈祖之手，要杀要剐悉听尊便。而妈祖只是掐指一算，劝他放下心中的怨恨，成佛成魔只在一念之间，回头是岸啊。而心有怨恨的水鸟精怎会听进去？此时妈祖再次掐指一算，于是便作罢了。今天就暂且饶了水鸟精一命，希望他以后能放下仇恨。但水鸟精怎会乖乖听话？于是第二天他便再次找到小男孩，直接使出恶鬼咒，准备将男孩撑死。小男孩闲暇时往湖里扔了一块石头，不料竟砸中运功疗伤的水鸟精夫妇，导致水鸟精丈夫当场身亡。水鸟精瞬间起了杀心，于是找到小男孩，直接使出恶鬼咒，谁知竟被拦在前面的姐姐吃下。不死心的水鸟精再次进攻，不料一掌直接打在姐姐身上。水鸟精见他们还有护身符保护，而且此时自己也受到重伤，于是只能先养伤。哪知姐姐吞下恶鬼咒后，饭量也开始增大，无时无刻不在吃东西，这就导致阿兰越来越胖。面对心仪的对象，男方也会被她的外形吓跑。当天晚上，阿兰独自伤心时，变成老婆婆的水鸟精发现了机会，于是便开始开导她，有心事一定要说出来，不然闷在心中是会生病的。阿兰听后便将全部说了出来，为帮阿兰解决问题，于是水鸟精便拿出一瓶药水，只要喝下它就会变瘦变美，完全不知水鸟精露出得逞的微笑。另一边，阿兰喝下水鸟精的药水，一夜之后，阿兰已经样貌大变，变成人见人爱的模样，走在路上都会引起路人纷纷回头。晚上，阿兰正在洗澡，完全沉浸在美貌中无法自拔。谁知这时她的后背有些痒，一挠便发现有羽毛，这可把阿兰吓得不行，急忙去湖边找到水鸟精，但是她一点踪迹也没有。此时阿兰彻底心寒，而她也慢慢的开始变成妖怪。等第二天一早醒来，她发现自己根本没有长什么翅膀。也对，人类怎么会长羽毛呢？原来虚惊一场，一切都是梦。